你下来吧。我回家了。上一次带别人去摘那个草莓哦，这叫老开心了。然后呢，我婆婆说这附近刚好是沃柑园，出来一块去摘。是在这村里面还在哪里？是咱们村里的山上。你小弟们啊，上次摘过一回，说很甜。我们要摘啊，就抓紧去了，要不然可能快摘完了。这沃柑我们倒是吃了不少，但是沃柑园长什么样我还真没见过。不挺正常的吗？就像你吃过猪肉，你见过猪跑不？老妈，我还真没见过，你要不要说一下让你儿媳妇跑两圈？你咋不跑两圈啦？我追你啊。你追我啊？哦，我追你哦。谁跑？我跑。你不是要追吗？你怎么可能跑了？我们现在说有没有看过猪跑，你一跑你就是猪，你是不是猪？我想猪。这说你没救了，没救了。探探知道什么什么意思？他老是说猪猪可爱了。大家听到了吧，这就是白菜把猪猪把白菜给拱了。白菜把猪给拱了。是这个白菜把你。你刚不说是给丫丫吃的，怎么变成爸爸了？我是给丫丫吃的。对呀、啊，是给丫丫吃，不是给爸爸吃的啊。爸爸，爸爸。你才傻。啊？才傻。你看吧，你本来想说我的，现在变成是把自己给挖坑里去了。我从特别打光光。那我怕你付不起钱，然后还摘光光，那不得卡车拉吗？你知道沃柑园在哪吗？应该在那条路上，开电梯就能看到了，你牌子。啊、再一次带我们天天去体验生活。是的。果然出来心情就不一样啊。你没发现他每次出来都很开心吗？是啊，小孩子喜欢出来玩。今天这天气还挺好的，这边还有个水库哦，都干掉了，宝贝。今天这路还是有点不太好开哦。啊，到了就这一片哎，你看感觉不大哦，好多哦。腮帮子的口水要流出来。咱家把鸡耳朵摘一点哦。哇，还有鸡呢，咱不得给他抓一只回去。还有鹅啦，鹅你就别惦记了，咱们抓不回去了。咱来抓鸡抓鹅。宝贝，把帽子戴好哦，要做好防晒哦。能不能顺便抓也是那个抓鹅呢？这问题问得好，人家都不知道怎么回答了。顺便抓抓鹅抓鸡啊。直接从筐子拿一个进去摘就行了。抓的不想吃。真的吗？我你倒没吃呢。这老板可真会做生意，让我们随便吃吃到饱为止。哇，这老板大气。男人是个男子，是把剪刀。那不得给他装得满满的。我不能抓鸡。嘴怎么翘这么高啊？那带你来玩还是不开心？啊，我真的是第一次见呢。土包子。这颜色好漂亮啊。嗯。老板说允许你一颗吃上一个。我的妈呀，人家说一斤三块钱，我老妈还要给人家还价。三块钱算挺便宜的了吧？哦、嗯。还在那里随便吃啊，不要再讲了。这一片山头大家看啊，全部都是沃柑，关键这一多不知道哪个好吃啊、嗯、咱们得一颗颗尝吗？是啊，他就让你一颗颗尝呀、啊、我来摘这个好不好？你下来下来下来摘一个。你不是说要摘关关吗？哎，一到关键时刻这家伙就犯怂。一二三，哎呀，再用力，好棒啊，终于下来了，用力。一二三，嗯，我来剥看看这个甜不甜啊？嗯，那颗好多、啊，有甜吗？有点酸啊。有点酸、啊。嗯，你小心点啊，这都是浇的牛粪。哇，这里真的好多，你还没有挑到一个合适的吗？就摘了一个。我不知道怎么挑，感觉每个都长得一样哎。一斤只有三块钱啊。那意思我盲目直接摘咯。随便你。那要是抓掉酸的要算谁的？算老板的。谁在唱歌呀？他在唱歌，我在吃。那我负责点，你负责吃啊。看你、嗯、看你能吃多少。对。随便吃，反正吃又不用钱。那其实按重量称啊，那你吃这。那你吃进肚子它还能撑吗？你光剪那个啥，光剪沃柑就行啊，叶子不要剪下来啊。剪个纯根下来的很多的，但是叶子也没啥重量。你看这枝有多少？你看，哎呦，你都滴到身上来。没事，这是防水的，一拍就掉了。看这两个人吃了一地的都。我们不支持啊！要不要摘一点给我老丈人寄过去？可以啊，
你还不直接亲自给他送过去呢？这个划不来。是啊，改天嘛，改天咱们是去福州的话，给他多摘一点。你们看什么时候去，提前过来摘了两筐给他带过去。寄过去划不来，寄过去估计运费的比这还贵。是的。哇，你现在这么快就一筐啦？老大投资我了，我还没摘那么多。你要挑大的哦。这够不够大？还红。是你要上面太阳晒的多。可是这个受伤的呢？受伤才好吃，你不懂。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，不经历风雨怎么见甘甜。你下来吧，你下来我来捡嘛。它挂在我身上了。这个也挺好的呀。看能不能一整套给它捡下来。这样子对吗？哎呀，这样捡的话，咱如果是五件的话，你能撑出七件来。这样才新鲜嘛，对不对？带着叶子确实是，好臭。底下有鸡粪、牛屎，就是好臭。怪不得他这边待不住，因为真的太臭了。妈妈，我回家了。还没摘完，四筐都没满呢。还有一筐。你就说要摘光光，你看这才摘多少啊？你看今天天气这么好，这家伙这么扫兴都不下来了。妈妈，不能说我。好，我不说你啊。奶奶再摘一筐，我们就回家哦。不着急。今天这家伙是真不给力啊！很扫兴哦，今天。我真的回家了。你自己回，回去吧。这也算差不多了吧，满满的四大筐。行了，走吧，咱也别逮着这一棵树好了。我跟我说这一棵比较甜，多摘一点。然后最后一个，好了，回家。走，咱们回家了。今天这三筐应该40件差不多吧，至少100块钱应该是要的。把它装到袋子，称下重。哎呀，48袋。42.3。刷钱。总共126。我老妈就吃了100块钱。那我要不要上秤称一下？满载而归呀、啊。大姑一袋。二姑一袋啊。那大伯一袋。大伯一袋，咱一袋，那也不多啊，刚好。还算紧哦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儿吧。拜拜。爸爸。